我们在一起就是向往的生活。这里是由特伦苏冠名播出的《向往的生活》，向往的生活从做更好的自己开始。小米十五 G 高端手机，一亿像素更清晰，提醒您本期看点。你怎么能这样？你直发我们也没说呀。每次就是是不是啊？是有治腰的没？你不要推我，那一片今天晚上归你全部都搞定。我还要去白象谷。你带着妹妹。哇，酷了这个。我今天真是被这只叫花鸡给整了。向往的生活首席合作伙伴小米十5G 高端手机，一亿像素更清晰。向往的生活官方智能助手小度智能屏，小度在家，陪伴在家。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天猫，下载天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换 5G 手机逛京东，开启向往的 5G 生活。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名师有大招，解题更高效。特伦苏，向往的生活，待会儿见。特伦苏，向往的生活，现在继续。这里是由特伦苏冠名播出的《向往的生活》，向往的生活从做更好的自己开始。向往的生活首席合作伙伴小米十5G 高端手机，一亿像素更清晰。向往的生活官方智能助手，上百度搜小度，9.9限时抢小度智能屏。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天猫，下载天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换 5G 手机逛京东，开启向往的 5G 生活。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名师有大招，解题更高效。小米十5G 高端手机，一亿像素更清晰，提醒您前情回顾。歌教太有意思了，好治愈啊！一个了啊！完了！鹏鹏真的太有戏剧性了。我们周六轮到父母扫地。哦，是吗？周六轮着我们扫地了。嗯，好嘞。起风了，打雷了，刚才要下雨了，好爽啊！对，这雨还说下来下来哈。早。林路先生是我姑姑，参与政治生活的重要通讯和老师之一。四儿，祖父，你好。哎呦，拜拜呀、啊！
哎呀，宝贝，好不抱。他叫什么名字啊？艾通。汉代。汉代。妈妈是汉族。我爸爸是汉族。妈妈是傣族。哦，爸爸傣族，妈妈是汉族，叫傣汉是吗？嗯。哦，还特爱笑，太可爱死了。拜拜。飞开。乖死了。好，你们慢慢坐啊，拜拜。喝啥吗？啊，不喝了，谢谢。香香，你去出去啊？你去找艾他。香香，拜拜。太可爱了。起来了，起来了，黄老师，早。你这么早，我都跑完步回来了。你都跑完了？跑完了。我现在出去了。我起得早。我去收拾一下。我很会啊。保姆也起来了。嗯，黄老师，保姆也先走了啊。嗯，对。黄老师。哎，小玉。哎，小玉。小玉，哎，找来了，哎，你好，这个是在这里面最会爬树的一个，应该是要去拿镰刀吧？咱们有没有会爬树的比较厉害的老师？因为我们那个椰子树有个镰刀挂在那上面呢，我们拿不下来，就怕有危险。到时候小玉回来，你们帮我问问好不好？好的。这也是叫小艾是吧？嗯，寨子里面最会爬树的一个。就是寨子里最会爬树的。嗯。Cool。小艾，麻烦你一个事儿啊，我们那个有个镰刀啊，那天他砍的时候啊，那镰刀一下挂在那树上。所以得辛苦你帮我们把那刀给我们摘一下，我爬不上去了。你看，在这儿，这太高了。Hello， 早上好。早上好。这是那个应该是请的爬树高手吧？哇！你要穿个球鞋吗，小艾？这有球。不用了。啊，你穿拖鞋就可以啊。直接脱掉。你光脚啊？他怕酸鞋子滑。没有感觉。没有感觉哦。小艾，你年轻的小的时候是不是徒手爬也可以爬上去？是的。人家可以徒手爬。椰子要不要也拿下来？哎，可以啊。小玉的主意好。那小艾，你顺手再帮我们摘个椰子呗。一个还是两个？两个也行，太好了。哎，这样摘俩椰子可以证明是有人给我们，这个让鹏鹏看一眼。妹妹，拿手机拍个视频。给你哥哥醒了看一眼。那我一定要好好录一下。注意安全。注意安全啊。好，开始了。哇。天哪，光脚爬好厉害。他主要是稳，他一下一下稳。小心啊，小艾。这个厉害，这真会爬。
我上那我还看他们心态都不行。他已经爬习惯了吧？我树还晃了。嗯，这最可怕。你看他已经上去了。天哪！他太快了。真厉害。在取镰刀，找来的。嗯，在哪？看不见。我也没看见那个。哦，是那个吗？哇，又开始了。哇哇，哇，你把叶子拿手拧下来了，好厉害。我们都是砍下来，人家不是把叶子一砍扔下来，人是摘下来搁筐里，咱们是从天上扔下来的一个叶子，太牛了！哦，可以，够了，小艾快下来吧，快下来吧，我给人拿两箱牛奶感谢一下。哦，要下来了。呀呀，小心！嘿，人家下来了，已经真快。拿汤奶的叶子也拿来了，嘿，叶子扔这吧，谢谢。来，给我，谢谢谢谢。哎呦，好家伙，把镰刀也摘下来了，谢谢谢谢，谢谢。哎，太好了，拿出来。你还赶着去，赶紧去打工去是吗？辛苦啊。给你拿俩牛奶回去喝，不用了，拿着，快快快，我们这好多奶呢，谢谢谢谢黄老师，谢谢你，小艾，谢谢啊，谢谢小玉，太棒了，就解决我们这一个隐患，主要是。那我们一会儿扫地的时候再去找。一会儿我们家起来就找你去，你告诉他们扫地扫哪一段，好吧？嗯，好，两家人一起。两家人一起，嗯，好，拜拜，谢谢啊，小玉，谢谢小艾，拜拜拜拜，辛苦了。这小伙子真结实，太厉害，太厉害了。行了，把镰刀拿来，这是解决了一个大问题。我哥一觉起来发生了什么？哎，妹妹，嗯，看一箭全消，两箭全消。洗澡。Hello， 任老师。哎，早。早。他不是说要扫街吗？对，我们先去扫地，走。是就我们仨吗？咱们先往前走，一会儿谁好了就。我喷个蚊子水，马上去。好。嗯，谢谢。走。扫的是哪节你知道是吧，子枫？我知道。但我们要跟我们的那个邻居一起，因为他们是两家一组，好像。两家一组。对。自制的扫帚。好厉害，好像芭蕉扇的样子，还可以挡太阳。小玉姐，哎，我们好了，哎，好了。你看我们家的扫帚，啊，为啥？换我小的吧。没关系，没关系。太大了，那个。谢谢。有吧？为什么我们是这种？都是一样的，那个扫很久，它就会变成那种。哦，那你们平时不用这种扫吗？用啊，也用。哦，这里脏就扫一下吧。往哪儿扫啊？往路边扫吧。快加入我们吧。那边哈。这边的话就，还都往那边扫吗？对，我往这边，然后你往这边。好，邵刚老师，哎，我有个建议，说，你稍微往后退一点，就是咱仨是阶梯式的，
好，少刚老师扫中间，你扫边上，我往下扫。好，一层一层推下来就，一会儿就一会儿就过去了。对。往前走，一会儿就接上了。好。这要一个人扫，工作量还挺大的。对啊，一个人扫会很累。哇，这个声音好好听，有点像大海的声很解压，我就觉得拿一个很大的笤帚就开始刷了，就很解压。我们的胶不知道会变成啥样。昨天晚上不是下雨吗？对。会不会变成雨水了？真的。有可能。嗯。不会吧？水塞进去多的话，那个胶水可以做那个胶坨，甲酸放进去它就会凝固。哦。因为昨天下雨的时候，大家都忙着准备大型文艺汇演。我们昨天晚上举办了一个家庭，我也听到你们那个声音，此起彼伏的笑声，很吵，很嗨，肯定很吵。没关系啊，我们这边都是正常的，吵吵闹闹。我把这个带回去了，谢谢。好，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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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拜拜。你听人家给咱定了啥性吗？吵吵闹闹。他说我们这很正常，吵吵闹闹的。吵吵闹闹的。哎，你在放空自己吗？这个活动也很解压吗 ？Hello。捧捧澡。对不起，起晚。为什么要对不起？没有。哥，在你睡觉的时候，有一位高手已经把我们取下了两个叶子了，我还录了视频。嗯，真的吗？一会儿给你看。这么神吗？超厉害。还顺便还把叶子取下来。早，早上好。今天是不是我们要去那个清扫了？扫完了。扫完了。不是，这也是让我一起来。谁扫的呀？
我们四个。因为我们蘑菇屋的两位主人一直躺在床上不动。萨瓦迪卡，感谢你们代表我们蘑菇屋清扫村庄。早上我们也把叶子镰刀都取下来了。萨瓦迪卡，既然没赶上，咱就回去再睡会儿吧。何老师，你往前看，这人们还有俩叶子在你面前呢。太牛了，没看着那人上去很轻松吗？他，我来给你看视频。鹏鹏，你可以欣赏一下，啊，真的咔咔几下就上去。妹妹，你这拍的，嘿，妹妹，你下次可不可以镜头不要一缩一放啊？特别淡定，这个哥哥。你这回在拍哪？真的不知道，妹妹是。被你放大了。这东西，他就是他从小在这长大。我不放。对。哦，这个可能咋的？这你这要在，这你要当摄影师是？360度转着看着。被辞退。我作为观众，我有点接受不了啊，有点晕是吗？看着，我还想着说摘的，我说妹妹来，把它拍了给哥哥看。妹妹好嘞，特别高兴拿着。然后我中间还晃了一下神，一看妹妹怎么在拍狗？哎呀，在拍！我说妹妹不是，赶紧拍上去。哎，安全带系上。绑了吗？哎，哎去！啊！走！哎呀，你好漂亮呀，在这里！哎呀呀呀！哎，沙子，妹妹，哎，把底下爬上去了，咱。哎呀呀呀！哎，沙子，妹妹。哎。你这是要给我们看的内容是？就是我，因为突然看到小狗在里面，就好像顺便拍一下吧。然后哎哎，然后就去拍那个。他现在是应该哎，还分段了。这个应该不动，他把椰子是直接放到框里啊，他并没有把他那个有没有那个记录？有。但是这个因为放不下，所以最后还是扔下来。但上一个是啊，对，上一个呢也没拍照是吧？这个好不容易拍照，他又没放进去。上一个呢放进去的又没拍照。你拍的很好，妹妹，就是要一种没有章法的那种拍摄方法。是鹏鹏还不能接受这种新鲜的这种拍摄方法，你知道吗？所以妹妹，你不会考摄影专业对不对？不了不了，我得好好学一下。太狠了，妹妹。但我拍的时候没觉得，我本来想让我哥近距离观看一下的。你确实啥也没看到。真的吗？对。可能因为我肉眼看到，我就觉得我拍到了。我懂了，你没有用镜头去看，你用你的眼睛看的，是吧？这样拍的，哇！对。把叶子拿手拧下来了，好厉害！我们都是砍下。你扔下来没事儿，好下来了，可以。哦，是吧？这样拍的，哇，哇，哎，拍的，是这样的吗？好像是的。哎呦，哇！虽然我平时也这样吧，但没想到这个这么慌。妹妹今天用她的摄影征服了大家。推论速煮一个粥。这我干嘛呀，黄老师？毛毛11点要先走，因为他是1点的飞机。我给他煮一个牛奶鸡蛋，他喝一口再走，补充营养，健康又好喝。你怎么了？感觉性子不够？没有啊。你们平时性子到底是多高？巨高。很多时候我就是正常在那儿坐着的时候，哎，怎么不高兴吗？因为你放空之后感觉，心情不好吗？是吗？
你说毛吧，完全面无表情。我刚才还专门跑过来问，怎么了？怎么了？没事吧？我给你沏点茶喝。你咋了你？没咋，你看，感觉你在这哭呢。没有，每个人过来都会说毛毛怎么了，是吧？我感觉你在这哭，然后他在这劝劝你，就赖你，原来是我的错，太好笑了。深处在深处，一张小方桌，有一荤一素，一个身影从毛毛。哎，你喝个奶，里面有两个蛋，吃完了再走啊。好嘞，谢谢黄老师，太麻烦了。没事，喝一口，空着肚子呢。哇，甜了。你也过来。他喝牛奶你也去凑热闹呀啊！我的偶尔。你喝不了，你一喝就拉稀。喝不了那么滚烫，你咋喝？毛毛，你要走了吧？你箱子收了吗？收好了。哎，咱们拍个合影呗。月月老还没起来呢，这就选择到底要毛毛还是要月月。现在我们选择了要起来了的。这个月月绝了，昨天他就睡着了没拍成，今天他又没赶上。到时候把月月P在这儿。好，来，一、二、三。你就直接从这儿走，别耽误飞机了。我穿个鞋再走。不要给财产穿走，每次穿走一双洞洞鞋也挺可爱的。那偷了我们的拖鞋，裤子也是你们的。他每次都穿走鞋。没事，魔无不在乎。是吗？好，拜拜毛毛。拜拜。那鹏鹏去送一下吧。好，拜拜。每次来到蘑菇屋都能留下很多美好的回忆和很多美好的人相遇。每一次来的人，不管是第一次来还是再次来，都会感觉到非常非常的温暖和热情。好玩，期待下次再见。2020，我要继续快乐，做更好的自己。拜拜。噔噔噔噔噔噔噔！我觉得我们差不多去把胶收回来吧。好，我给你去润叶。我给你来。你倒是盆的，哎呀呀！我懂你的感受了。H， 我们去工作。H， 啊呜！你看他还跟着去了，走走。哎呦呦 ，H， 你可不能去。他不能去，他不能去。他出去就回来，得三个人去追他，一去不复返。哦，朋友们，有吗？有，满满的。哦，真的有啊。但是是有雨吧？我们可怜的蕉啊，昨天淋了雨。来，倒到桶里。哦呦呦呦呦，这大部分是雨水，是不是？所以只能做坨胶。好，去吧，朋友们，我一溜一桶，好不好？走。哦，这感觉会比较好。哇，哇，满满一缸子，这都快溢出来。哎，哎，
来吧，朋友。哇，这个不用刮，这太棒了。好，就这。看着都觉得满满一坨，哎，这个有希望，没有那么黏。哦，也不是。哇，这感觉里面大部分都是水。这可以咬吗？哦呦，哎，刮一刮，刮一下，最重要的是这个。弹牙，这不行啊！这个，哎，这太焦了，这太焦了，这个，这个就有点混了吧？这已经纯水了，我把水倒掉，里面会不会有呢？没了，太可惜了，碰到下雨，哎，这是吗？嗯，没了，收完了吧？收完了，没了，那就收工。那我们遮到那个大桶里面好不好？好像豆浆哦，都是浆。你别倒出来了呀，宝宝。地主家本来就没什么余粮了。别倒出来，慢慢倒。好棒。好。哇。也是一桶啊。很多哎。很多很多，很多雨水。来，咱俩吧，走走。能有一斤吗？不止。做出来最后呢？一坨。一坨。人呢？都出去干活去了。干什么活？去收橡胶去了。你睡醒了、啊，你搁这吧，我弄，我弄吧，我弄，我弄，你别沾手，我弄，这点才起不合适。以前年轻时候也睡得昏天黑地的，也爱睡觉啊。嗯，就一到岁数就睡就觉就短。你把这蒜头给我吧。把火先升上。那你现在妈妈是跟你们在北京住的是吗？对。原来我妈特别抠的一个农村妇女。嗯。现在好多了。人家节约嘛。对。因为原来生活苦嘛。是是。省钱呗。你现在不是也出去啊？你妈肯定也很骄傲，对吧？骄傲，能看出她有多骄傲啊、嗯，是吧？你本名叫什么？龙刚，岳龙刚。嗯，那你妈妈现在叫你岳岳吗？还是叫你龙刚？刚刚，嗯，刚对吧？嗯，刚，肯定好，刚啊，对。那孩子呢？你妈就帮你看着是吧？嗯，挺好的。对，多好啊。嗯，这个自己努力就是为了让家人这个是啊过得好、啊，让家人开心、骄傲。放在这里吧，放在这里不碍事儿。月月起来了，小月月，收了多少胶啊，何老师？好多，一桶水，一桶雨水。来，我来讲，你负责那个，几两滴就行。再来一个。挤了甲酸进去，甲酸，脑袋。哦，有劲儿了，感觉。这么快吗？嗯。但其实看挺干净的啊。是的。哦，真的。这就是成了坨了，焦了，你看。好像点豆腐。对。这就是坨焦。烙个饼。
这个饼每一季都看到。这葱花饼也是我们蘑菇屋的保留曲目。哎，我要包几个咸鸭蛋吗？对对，包咸鸭蛋，你包吧。哎呦喂！哇，这个更好，双黄。我们家的咸鸭蛋每个都是双黄的。黄老师，有一个饼里面可以撒一点点深深带来这个辣椒粉。哦，可以啊。我觉得肯定会特别好吃，对吧？我做两个辣椒饼，这里是带盐的是吗？我带什么盐？不是，不是，不是带盐，不是，我是带有咸味的。哦，对，带。咱俩，我今天就是想到赚钱啊！我是说带盐味的。对，有盐味的。辣椒饼应该也很好吃。哇，这个肯定厉害。这辣椒真的特别好吃。得烙饼了。好棒。好嘞。摞在一起，咔咔一切，切。吃饭喽！来，饼，香死了！好，来，喝个稀饭，吃个饼啊！对，糯糯的，那个菱角，青州小菜还挺好，对，特别好。这么大热天就是吃热了。哇！哎呦，双黄，双黄。这个咸鸭蛋的代言人在这儿。谢谢彩灯儿。太幸福了吧！这饼好好吃，好吃吗？这饼，辣椒饼也很好吃。我还没吃着呢，饼。我刚吃饼，好吃。对，好好吃，好好吃，巨好吃。文正觉得好好吃。那我要那个。王老师，这个饼不用配什么都很好吃。好吃，你说这几次了，哥哥？好吃。深深一直吃每一块的，好香，好好吃，吃每一块都夸一次。这个饼太投入了，就是太可爱，真的很好吃。吃饼大户，周深饼王。何老师，给我盛一口粥，好，一小口就来，谢谢。够了，够了，谢谢。你没吃呢吗？谢谢，没吃。我刚才太热了，缓过来。每次都吃撑，对，都提醒自己不能再吃了，因为会那啥，真的会撑得难受。吃完差不多你就该走了啊，走，走吧。给你们打个伞，正热的时候。哎呦，走。我来，邵刚老师。没事，我来。哎呦。走，我来，爱这里的每一个人，我跳井了还不行吗？我的笑肌已经疼了。2020，我要大家快乐。第一次来到这儿，觉得感觉非常好。四年我终于来了。爱这首歌是那么的慢，那么的无忧无虑，嗨，无所谓了，哎，无所谓啊。我昨天好嗨，他们都很惊讶，让我特别开心。欣赏也可以。我觉得我很喜欢这样的生活，这里很惬意，就感觉生活一切都变得特别简单，而且就是不可控的情况实在是太多。一起跳了女团舞，这个好难呐、啊！这里的吃的真的好好吃啊！
这是第二次来蘑菇屋，还是那么幸福的感觉。紫花地丁，更重要的是，每个人都变得越来越好，真让人开心。这里是一个让人相信世界上存在魔法的地方，好神奇。嗯，拜拜何老师。来了，何老师，拜。下一季再见啊！下一季再见。在返场啊，等你们回来。拜拜。妹妹，呛火降弄，来，呼风。倒风，相信我，还是真的有风。有风，虽然很荒唐。哎，拜拜，拜拜，拜拜。走。我觉得我的风是鹏鹏给的。妹妹，我走，你后边，我给你风，你走。哦，有风，是不是？真的有风，是不是？嗯，又是伞，又是扇，闪散，啊，闪扇闪扇，哦，伞扇扇扇，桑晒，因为有桑晒，所以要闪晒。我们的西瓜，简直不敢相信，这是我们干过的工作。太热了，黄老师。小度，小度，在哪？西双版纳天气。西双版纳今天发布高温橙色预警，21度至37度。到37度，他这都说37度，外面是更高可能。39。我可以给你们泡一个冰普洱。哇！H， 乖宝宝。喝点茶，你先。你说这孩子他不热吗？球鞋、长裤、袜子。那你不热啊，乖乖。我好像你哪一天是最热的？就是我最热最热的极限，好像在这儿都还好，就还没到。我来这儿的每一天都是我最热的极限。所以啊，我建议下一季的《向往的生活》录制在北极或者南极。这是我的以后的新帽子。Cool。哎，这个帽子好棒啊！双层防护。好了，你看这两个。戴着四个帽子的俩。戴着四顶帽子。你就是这秋千上面最亮的仔。哎呦，这天真的什么都不想吃，真的热得难受。我提议。今天不管来谁，咱们接完电话咱们就撤。好，把这儿留给他们。好，咱们就做一个真正的这个自由自在的向往的生活，好吧。我打算录下一个节目就叫做自在的生活，就是谁来谁自己在这儿。自己在这儿。所以我提议今天啊什么都不干就歇着。哎呦，电话。喂，你好。你是谁呀？你是谁呀？哎呀，哎呀，涛涛，何老师。涛涛，我的涛涛，我们来串门子来了。何老师，你的三个乡下亲戚又来了。
何老师，你们来了，太好了。何老师，昨天我做梦突然就惊醒了，我就说蘑菇屋是不是要通知我们带礼物呀？你没带呀、啊？你的另外两个星期说我们送给蘑菇的礼物就是别拿太多东西走就行了。我的箱子一半都是空的呢。我懂我懂，给你都备上，要啥都有。葛老师，我们现在想点点吃的。点吃的就不能带礼物走咯。啊、行，没事，不吃了不吃了。这样吧这样吧，点一下吧点一下吧。何老师，那我就先点吧。这里是 AKA MC 杜鹃花。这里是 AKA MC 杜鹃花。蓝蓝的天上白云飘，我是白云下面杜海涛，来到了蘑菇屋，我想吃一份拔丝香蕉。这么热的天吃拔丝香蕉，行行行，还有呢，我给你来个旱地拔葱。拔丝香蕉。我是委屈老公主。我什么老公主？委屈老公主。哦，委屈。我想吃一个那个意大利面和披萨。这么热的天你要吃披萨？欣姐点完何老你就让我们掉头了。披萨很容易，但现在最大的问题是我们得专门为你搭一个披萨的烤箱。啊，专门为我搭一个太麻烦了，那就搭吧。佳佳吃什么？佳哥吃什么？那就烤一个叫花鸡好不好？你还说我。那个几点钟来呀、啊？你们仨快点来吧。快了，应该快了。何老师，快迎接你的乡下亲戚们吧。我们来了，我们来了，快点嘞！太丢人了。黄老师，黄老师，哎，我的亲戚来了，涛涛、欣欣、佳佳，快乐家族来了。娜娜呢？娜娜是这样，娜娜正在录那个妻子的浪漫旅行，实在也没办法调，他也很遗憾。哎，你看上一季结束的时候，你最希望快乐家族来，快乐家族来了。最希望自己的哪个朋友下一季来？海涛、维嘉、吴昕，快来辟谷啊！来的都是你的亲人，就是对，特别丢人。有的先问了说能不能带礼物走，太可爱了。感受一下村野的这种气味、哦、好不好？来，这样吗？来，我们来喽。哎，谁在跟我打招呼？是我们的站姐。站姐，站姐跑到这儿，平时在市里都没有的，到这儿有了。我们是乡下亲戚啊。哇，朋友们进乡村小路了。我们要去的是漫远。漫远村，对。漫就是村的意思，所以这个村的名其实叫远村。对，远村不如近邻。我当时就在想，一定会有人接这个话，就不知道他来的这么猛，就不知道是你俩谁。生活除了眼前的苟且，还有诗和远村。何老师，哎，那个我跟甲方谈完了，谈完了。这什么东西啊？这箱子摘百香果，轻松，先搁着吧。哎，从里面还有个箱子。防不胜防啊！箱子里面还有个箱子，三个，三箱，三箱都要装满啊。他们本来让咱们去把甘蔗全收了，我替你给拦住了。百香果这个事儿本来是一个很浪漫的事情，搞这三个箱子是什么意思？这可是我乡下的亲戚啊，要知道他们的劳动力几乎为零啊。而且我们根据他们的体型，大箱子归海涛，中箱子归维嘉，小箱子归欣欣，好吧。我不敢保证会发生什么，他们肯定骂骂咧咧的。我估计欣姐走到那儿就已经累劈了。好了，那我就去给他们弄点冰的奶茶，茶沏好。是不是来了呀？是你哥哥一直在等着。哎，没有啊，是吧？
放一个铁板先铺上去，然后再搭。对，何老师，锡纸，好，好。那糖醋排骨想不想再吃？想吃啊。好吧。你在干嘛？弹芭蕉。我在老实芭蕉。你老实你老实，你站过去，你让我们猜猜，我们哪百年能猜出来？春夜生活开始了。哎，我上一次看见这个镜头是在《变形记》里面。是不是来了呀？有辆车呀。是在走过来了吗？来了来了，去接吧，打伞吧。你干嘛去啊？接来了已经啊，来了，快晒坏了，走。这一看，这是自己家人，真心疼啊，还怕晒坏了。跑起来！哇，啊啊啊！老乡，乡下的亲戚们，嗨 ，Hello， 别跑别跑，太热了，别跑没事，别跑别跑，高老师来了，杜海涛脱水了，哎，我天哪，涛涛这汗，哎，我刚走了一步路，我已经，妹妹，鹏鹏，走吧朋友们，你们这是第一个有出来接的待遇的，真的吗？嗯。我觉得让你们走完这条路，欣姐估计可能要躺两个小时才能缓过来。嘉哥，这都是我们种的西瓜，好棒啊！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哪到极远处都是我们的，然后这是百香果，哦，然后那边向日葵，那是香蕉树，哎呀，那是我们的苏苏，就那个牛和那个羊小不点儿。那是黄老师，你看。哎呀！黄老师，黄老师，向下来亲戚了，向下来亲戚了，不是应该是城里打工的，城里打工的返乡了，返乡了，乡下表亲。何老师高兴了，何老师。哇，好漂亮啊，这里！欢迎来到我们的蘑菇屋。哇！Hello， 我们来了，欣欣，欢迎光临。Hello， 黄老师，你瘦了，瘦了好多啊，好久不见，瘦了。哎，海涛穿的民族服装，我寻思穿的有特色一点儿。进屋，屋里凉快，快，来进来，来，请进，爽了，哎，爽了，哦，哦，哇。哇，哦，我这太舒服了吧！然后那个女生宿舍在这边，啊，晚上你跟妹妹啊就可以躺着了。哎，不是，只是告诉你有这回事。妹妹，我们俩就住这儿是吗？好呀，好呀。那我们要干点什么吗？先不着急，先喝点茶。就喝茶了，这生活也太安逸了吧？因为这太热了，这现在会受不了。是这样的，黄老师为我们争取了最轻松的一个工作啊，摘百香果。谢谢黄老师。但是甲方吧，这节目组甲方，你说多坏，拿了一个箱子来说，把它装这么多嘛，然后打开里面还有三个。后来黄老师说，海涛负责装满这一个，然后嘉哥负责装满这一个，西西负责装满这一个，有点吓人。哎呦，还按人分呀？就大家一起吗？你装那个你都不愿意装是不是？我听出来了，大家一起。哎呦，还按人分。潘大姐带妻子们来装百香果儿，快点啊！带妻子们来，甚至都不需要我们。是拿这个装什么？是装百香果？不是这儿的这个，是那儿，那一片。好的，好。那现在就去干活了是吗？别着急啊，
先喝点茶，冰普洱加特伦斯。哇，这个冰。上好的普洱要配上好的牛奶，加点我们新升级的3.8克乳蛋白的特伦苏。哇，哎，你们先喝点这个冰的普洱加特伦斯。好。哇，这什么奶茶？对。哇，好好喝。我天，哇，好好喝啊，黄老师这个。哦，好香啊。好舒服啊，其实没有想象的那么热。不热啊。嗯，是外边还可以，其实我觉得还好。哎，我也我天哪，涛涛这汗。没事没事。哎呀，谢谢谢谢何老，谢谢。海涛，你这能工作不？你坐在这都汗如雨下，走道就不错了，还干活。你在这呼吸都出汗。今天好像没有那么热，我觉得还好哎。我也，嘉哥，你跟年轻人一样，恭喜你，你的妹妹。现在年轻人不出汗。哎，我现在没有汗了，已经。你少点。欣欣，你最近工作在忙什么呢？我在跳舞呀。她乘风破浪的姐姐呀。哦，高龄女团，大龄女团。我在里边基本上年纪是，就是一共分四排，我能站到第二排。涛涛现在在做巧手神探，就好多能工巧匠，然后做小东西。我看到了，你说我跟嘉哥的鼻子是假的。我那天看到了你在节目里，你别当着何老师在指着面是干啥呢？你说了，有啥事不能晚上回去私底下再说？你敢做不敢当。爱国那个鼻子太像那个维嘉哥的鼻子了，那维嘉哥也是手做呗？不不不，啊、还有吴昕也像。啊？怎么了？发现了什么？没没没有什么，言多必失，言多必失，都是好朋友，都是好朋友。你造孽！我突然间想起来了。不是。不是节目里面说的，公开节目里面说的。对，当时所有人的面是。何二爷，你看没有？他俩做的那么早，观众都不知道。哪里做那么早？你怎么能这样？你直发我们也没说呀。哎呀！维嘉。你的鼻子肯定不是做的。对啊，因为没有人往不好看的弄。王老师这茶一般哎，我觉得。哎呀，哇，不吃亏呀，一点也不吃亏呀。互相伤害呀，互相伤害吧。哎呀，突如其来猛的来了一波，是不是？又累了，又来，哎呀，歇会儿，歇会儿，歇会儿。快乐家族版嗨是嗨，持续性特别差。哇，我有一个毛巾，觉得舒服多了。走吧，干活去吧。得5-6点。现在几点？4点还不到。4点不是正热的时候吗？我的热情跟外面的日头是一样的，凳子我都调一调，最舒服的状态。还有什么让我弄的？现在汗消了，现在状态有点上来了，是不是？那就坐一会儿吧，来坐一会儿吧，来。黄老师好像已经准备开始要做凉菜了。黄老师要帮忙吗？我们可以洗菜什么的。现在还不用。鹏鹏。一会�儿去摘3片荷叶回来。哎，我们俩去摘吧。没事，我去，我去。我们帮忙吧。一会儿。每次去去不去啊？要不要帮忙？都有治腰的没？快乐家族一直想表现自己很勤快，就离不开这个地方了。到现在没有做任何的事情，这是不是有个镇呢？在这儿。
子。对对对，快坐下坐下坐下。一直被饿上。什么时候下地干活？待会儿我可以把欣姐那披萨烤箱给她搭了。可以。哎，要不要去帮忙？去不去啊？去不去帮忙啊？佳哥，要不回来再等会儿。要不要帮忙？佳哥回来，要不再等会儿吧。想不想把我们扔出去？不用，习惯了。我们就把这个改装成一个烤箱，好不好？可以啊。你别滑着啊。好，稍等一下。等会儿喝，你慢点。对对，我们顺一遍，你别卡到你后脚跟了。我顺啊，啊，对我这样对对对这样顺。好，走走走走走。你俩横着抬多好啊！哎，来，哎，有一种被羞辱的感觉啊。两个人配合一下多好。对。来来。回来，我读懂你的眼神了。哇，完美啊！这个此处，哎，放呆。我老师，你要多少个？就我们班个十几二十块。应该搞一个流水线地这个砖不就？对，搬砖流水线。我站哪儿啊？你站到门了。每个人送一段距离就好了。你还得再给我点。来，可以了，够了，够了，可以，可以了。来，你给我，给我，你去搞下一轮。那我嘞？好。快快快！小心点，哎，我知道。哇，这汗滴的。谁点的披萨 ？It's me, sorry。我看谁点的披萨不给我吃完呢？够了吧？我能申请再多几块砖吗？我觉得现在空间有点大。你把它往前一点。对，改它。不用铺那么开啊，往里面垒。对。何老师，人间教练又来了。人间教练来了吧？上班了吧？上班了。不用留那个空道，往里面。教练说不用留那个空道，再往里面一点。哪个空道啊，教练？现在隔出来那边嘛。现在隔出来的空间。我决定要让这里压进去，把它包起来，它就热不会跑出去。小心点啊。好，做完了。太有才了。可以，有很高级的感觉。我感觉可以在里面自拍哎，准备啊，准备啊，中间留个地儿给娜姐啊，来了啊，时尚的是吧？时尚的，一定要最时尚的那种啊，准备啊，三，二，可以了，别玩了吧，可以了，嗯，哎呀，省点力气吧，哎呀，累了累了，歇会儿歇会儿。那我先把鸡弄了。你们干嘛去啊？摘荷叶。荷叶，我没看过，我看一下。我等我一下，等我一下。快走，快走，快走。等我一下。来了，等我一下，哎，等我一下，等我一下。快，别让他追。神经病，我能耽误你什么呀？快走，快走。等我一下，就这个荷花的叶子没了。哎，到了，到了。哎呀，哎呀，尴尬，使个大劲儿。哇，这花，给欣姐，让欣姐拔一个来。往哪儿拔呀？慢点啊，感觉你要。你不要推我，扶着点你，我怕你摔下去。你装的是在扶我，你哎，你不要推我，哎呀，哎呀，你给我真推了。好好好。哟，啊，可了不得了。哎，你知道荷叶这个叶还能干嘛吗？
再来一个吧。你来拧一个，你来拧一个。哎呀，海草，你小心了，你千万不要掉下去。哎，你这没准儿，我真怕你给我搂下去。我咋没准儿？我还能害你啊？我还能害你不成？太好了。喝水。这么就累了是吧？也不是累了，就是有一点疲乏。疲乏，乏这个词，乏不是你的常态吗？对呀。师傅，我这个放哪儿？这太好玩了，这不是就扔了就行，我一会儿要用，你搁着就行。啊，我把水倒，我洗完了这个。这下次你下地可以带着。我这锯两块钱面带了一下，带脑袋上。哇，这个就割胶的，是不是？对。我给我一个。会要用很大的力气吗？不需要，反而不能用太大力啊？是吗？对。走，黄老师，你一个人在家啊？哎，不哭啊。哦，想我们啊？哦。哦，要干我最喜欢干的事情去。黄老师，我们会想你的。再见，玩的愉快。黄老师会不会觉得终于把我们支走了？我怀疑他可能有这种情绪，迎来了片刻的安宁。真的是，我们从来就在叽叽喳喳，叽叽喳喳。全军出击！他们也很激动。这个村子他自给自足，他有自己的一个体系。就是比如说这一家他是会做衣服，所有人都是穿他们家做的衣服。这一家人会做陶罐，所有人就是用他们家的陶罐来种花什么的。啊，就分工合作。嗨嗨，又见面啦！嗨嗨，对，对，我们去割胶。对，你看，我们都知道。嗨，嗯 ，Hello。哇，洗澡澡啦！好可爱哦，香喷喷，洗了澡澡香喷喷。在哪里割啊？这里就是香蕉树的。哇。哦，你看这个碗就这样的，是不是？对呀、啊。哇哇，来吧，自己找那个感觉。第一件事情就是把上面的这个胶把它撕掉。哦，太治愈了，一触即发。哎呦，哎呦，都崩到脸上。为什么一直崩自己？我又崩了！哇，这东西还蛮紧的，小心一点还得。啊，哦，哎呦，哇塞，就这样啊！哦，皮筋儿里边是不是也是它呀？哎呦，哎呦，我缠太紧了，哎呦妈呀，哎呦，完了，哎呦妈呀，咋办呢？哎呦，哇哇，怎么了，欣欣？就是橡皮筋把我的手给牢牢的。哎呦天哪，不过血了。这个感觉是小朋友，哥。感觉在做出去做手工课是不是，嘉哥？嗯，有感觉吗，嘉哥？我简直越来越熟练。哟，何老，我这个有点从后背走啊。啊？这后背有点冒。你看，它一直在流。你这里的，你这里要把它改道一下。你这里再加深一点。嗯。哎呀，何老师，人间教练又来了。人间教练又开始上课了是吧？啊，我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教练就来了，越来越熟练。这个需要人补救一下，可以来一位大神吗？来，我来。他这个地方，这里，不，他这个地方，还这里。
你这里再要草，哎，有个结在那儿，有个结节，痛则不通，痛则不痛。治愈吗？这个，嗯，第一下挺治愈的，第二到后面，怎么脚不准？不要聊天啊，没有，继续干啊，去干别的。没有了，包工头来了，快，那边那一片。你教练，我刚从那儿上来，那一片今天晚上归你全部都搞定。我还要去白象国，你带着妹妹。不行，我还要去白象果园。哎，我好适合这项活动。其实我真的好想让黄老师来感受一下。黄老师没来过是吗？他没来过，他没离开过厨房。一个厨房 boy。哎呀，做饭呀。做不完的饭呢，这个鸡还不好塞呀，肚子给开开了，就塞点香菇木耳得了，塞点洋葱，我去弄泥巴去。我在东北玩泥巴，玩泥巴去。泥巴泥巴，这时候大华和彭昱畅去哪儿了？让老汉我干热活。我来了，你。哎呀妈！可怜的我的黄老师，我们到所有地方都解锁了很多技能，黄老师只是换不同的厨房做饭而已。我在东北玩泥巴。这天玩火太舒服了，太解压了，看我这汗出的。心火烧，心火烧，心飞扬，管不住了。太像了。太呛了，哎呦喂！哎呦我的妈呀，呛死我了，太呛了，太治愈了。你猜他会留下来吗？不会。我猜他会卡住。不会。你猜几秒钟？20秒。我才15秒，15、20、19、18、17、16、15、9、8、
你别爱睡。五，没有必要，真的没有必要。三二一，一零，会合了吧？哇，是不是可以的，文老师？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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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的乡下亲戚没给你丢脸吧？非常棒。哇，这都弄好了。啊，这也弄好了，这也弄好了。你好像是管这片林子。马上了，这三排弄完就走了。百香果在等待，百香果在等待，永远在等待。百香果在等待，永远在等待，在等待。好吵的一群人。我给你拍一个汗的特写，汗没有拍，他拍了个痘。哇，这好漂亮，我拍出来。对，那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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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能够回到这小屋真的太幸福。哇哇，这就是叫花机是不是啊？对，哇，这个好厉害的感觉，这个熏的呀，这只有在武侠片里才会出现这种场景呀。哇，辛苦了黄老师，你讨厌不讨厌我们？没有，这怎么会呢？这怎么会呢？我都想今儿要不然搭好了这个披萨，明天中午再做披萨吃吧。够了是不是？对，我可以，我啥都吃。好，我来炸排骨嘛。辛苦了黄老师。没事。您觉得有一天会不会不喜欢做饭这件事情啊？嗯，不太会吧，因为我还是真的是很喜欢做饭这件事情，觉得很有趣。因为有时候就在想，如果一直重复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就是一直一直在做，不知道会不会有改变。对。你爸妈妈还在东北吗？还是跟你在湖南？他们今年才到长沙。哦，公演了吗？你们没呢？还没，还没。我第一天就被杜华姐批了，说我要融入。殊不知你融入看上去也像游离。心里想，很融入啊。融入，你试试。何老师，我把那香蕉啊，一会儿先炸当个下午的点心吃了，要不然晚饭菜里边放个拔丝香蕉有点怪，好吧？可以啊，好不好？先把它炸了吃了，当一个下午的甜点，因为晚上它不配在桌上，啊，不是，它不适合。可以可以，在哪呢？在哪呢？香蕉，我去弄香蕉，在哪呢？你确定要去弄一个吗？因为我喜欢香蕉。我知道呀，我是 banana man， 这里是 banana 爸爸。但那个会有点累哦。我不怕累，那去一趟了。这样好不好？你们四个先去百香果那儿，我和海涛速速的体验一下香蕉之旅，马上回来找你们。好 ，OK。黄老师，我们走了。哦，加油！哦哦，别让那快乐走了，爸爸爸。
爸爸爸爸爸爸，香蕉们，你们的 banana man 来了。我到家了。你到家了。banana banana banana。感觉是个大套路，因为黄老师表情是这样的。你确定去弄一个？你确定要去弄一个吗？这个套路太深了，让他去掰香蕉。他要答应了就完了。答应就完了，是不是？特别特别的重。我啊啊！漂亮漂亮 ，OK 的。啊，给他脱了。我开始以为是那种小不点小黄。不是大蕉，大香蕉，这个可，咱俩抬回去可费劲了。哇，这啊，哇，不行，特别沉，这必须两个人抬。来，我给你起，你别伤着腰，不行，你放地上，放地上，放地上，扑，扑，好，走。小心！我的桃啊，就这体质。平时对得起这么多香蕉吗？是吧？我调整一下。可以哈？可以。哎，噗！咱们转过弯，到那中间一半的时候休息一下。好。到一半没？还没，再坚持三步，好不好？好。三、二、一，来，在这休息。好，咱俩换。你把前面那个。没事没事没事。你把前面那个好抓一点，行吗？还可以可以。走。记住超人就不返回，生命大战江湖地位，江湖不是我的口碑。家在哪呢？家在那呢，还有几步啊。我们走到这个拐弯的地方再休息好吗？好，拐弯到了没？哎妈，快了快了，还有三步。三二一，好嘞，来休息。好，哎，他们已经开始去百香果了。百香果在这是吧？我觉得我们线路要不要规划一下吗？你说，人间教练，我们听你的。这样吧，从现在开始，这几排我负责，然后中间妹妹，然后再过去一点星星，然后再过去一点彤彤，然后这样我们就过去了以后再一起回来，我觉得差不多了，就好吗？好。你们懂我的意思了吗？懂。收到了吗？收到。回答 ，over。over。run 起来。哦，这里有一个。这个我觉得也可以了。哇，这个真的颜色好深啊。对，妹妹，你就地上的稍微拾到拾到，你就没有那么累了。好，谢谢。嗯。哎呀，Are you sure？没有，这不都是绿的吗？哎，亲姐，这里，哪里？扶着，这里，哪里？这里，哪里？亲姐，哎，我们都快扫荡回去了。你扫完了？亲姐，快点，我们准备往回走了。那就别不前进啊，扫啊，快！不要漏过一个，太吓人了！你怎么开始对我们军训了是吗？超严格啊！那个鹏鹏，那上面，这个我刚刚拉了，因为这个我这次怎么下来了？吴昕负责地方全是疏漏，非常不乐观。哪里？你胡说！人间教练，你怎么天天放冷箭？真的，基本上你这里都是。哦，对。鹏鹏还在附和。我们是什么 ？banana 们！哎呀，什么声音？我都听见何老师对他在那呦呦的。村里的宁静都被他们俩打破。你要累了，你就大声喊出来，好不好？走，哎，走，好，走上这个台阶，我们就到家了。好，坚持。好的，你可以的。
你可以的，涛涛，加油！哎呀，我们是 banana man， 走。哎，摘香蕉好玩吧？哎呀，非常好玩，但是真的很累。啊，放到这儿，来，放到这儿。好。把涛涛给累没了。我不怕累。哎呦，我的天！这个真的很累，这个。哇。它怎么这么沉呢？我的天！走，让我们去摘百香果吧。歇会儿，歇会儿。涛涛还没有适应我们这儿的节奏，你不会以后就不喜欢香蕉了吧？不会不会，以后更爱，以后更爱。你缓一缓，你看黄老师有什么需要帮忙的？你救过去啊！我先过去帮他们，我还好，我习惯了，你知道吗？青山依旧在。几度夕阳红，何老师高兴了。何老师，何老师洗个手来帮忙啊。没事，歇会儿。海涛，王王，你别这一下劲儿用大了。煮面，橄榄油、盐、空心粉。拌着小土豆丁，好了，天黑了。我这片子扫完了，我这片也扫完了，走回去吧。来，妹妹，把你的给我，你弄那个轻一点的。谢谢。哇，你这边漂亮啊。我佳音，你挺。佳音，你分点给我吧。不用，没事，我可以。大哥弄了多少啊？哎呦，我差点轻的。那颗那么轻都，还自己掉到我这里的。佳哥，这妹妹的不错，妹妹的。教练，人间教练，采果子的小伙子，背着一个小筐子，筐子里面有果子。果子都是青果子。黄老师，搞完了？没有那么多熟的。哦，我觉得我们能装那个中不止吧。装中号。收获喽！哎呀，我觉得有小的那个就不错了，其实。那就倒到小的绝对装满了，太高估咱们的成熟度了，不是我们不愿意背，是都是轻的。满了吗？棒棒棒！我们挑几个给黄老师，装到这里吧。好。哟，这也太可爱了吧！我喜欢这个包哎，这一看就是我的那种机场 look。要带走一个吗？是不是嘛？这一看就是我的那种机场 look。来，哎，别拍别拍，啊，全身是吗？好，来，超时尚的，哎，这真的是涛哥会喜欢的单品吗？会，他还买那个就是编织袋那个单品，都是他买的。那我们这儿有很多适合他的。此刻真的是没有，又摊成这样了。哎，小心哦。来。披星斩云的哥哥，好，可以了，我现在要拍云。气死我了，何老师。如果云知道想你的夜慢慢熬，明显拍云好有激情。对，这么躺着好舒服呀。我们可以来打下手了。哎，好，帮我把黄瓜、西红柿洗了。好，在家自己做吧，也得。我就帮我妈打下手。哦，太好了。我们吃的每个菜都是佳哥
一刀一刀改出来的。手指起个泡，不是改刀改。你又起泡了，嘉哥好嫩的，真的好嫩。这说明还是干活干的少呢。哦，这边是不是火得续上？一会儿他火茄子得往上扔几块炭。好，师傅。哇，都掉下来了，里面的烧完。哇呵，哇。我感觉我就麒麟臂啊，这叫麒麟臂。妹妹，你看这下面的火是这个颜色的，太狠了，我觉得。热吗？哇，好热呀，这个。哇，这跟一炼钢的高炉似的，这。对。太狠了。今天最热的地方就是这个厨房。哇，这个盆儿都是热的，贼烫。哇。你们知道这里面有多热，那个勺都是烫的，过分了，叫花鸡谁点的？哎呦我的天，太痛苦了，这火，哎，太热了，真的热得我有点中暑了，就这东西弄过，这鸡要是不成功，真的得气死人了，真是太热了。但这么热都阻挡不了小欧在这里待着。啊、哦，他要出来了！哎，不行了，我太热了，我。咱们到外面。哎呀，我连我都不行了，这个温度。啊哈哈哈！哦，太爽了，美滋滋。黄老师，你那里面像个桑拿房。真的太热了，在里边待着。差不多，叫花鸡几乎快完成了。啊。哦，他出来了，他出来了，好棒哦！这道菜绝对硬菜。哦，行了，打开吧。我太期待那个鸡了，桑拿鸡。哇，酷了这个！哇哇！糊了，糊了，完蛋了！哦，不行，烤糊了，不行，还是糊了，还是糊了。我们撕开它好不好？好。哎呦！哎呀，不行，这鸡。真的这个掌握不好，一点点没事。王老师啊，你戴手套把它撕成一绺一绺的，可以的。我瞅瞅，哎呀妈呀，这鸡烤成这德行，气死我了！折腾半天，不行，这没法要了，这鸡。我想它隔着泥巴，怎么也烤不糊啊，它愣就烤糊了。这个可以的，哇，嗯，其实真的好好吃，不能吃这个糊的致癌的这东西，可以的，好吃的吗？啊，那好好吃，是不是？嗯，好好吃。我今天真是被这只叫花鸡给整了，哎呀，都怪我啊，不怪你，不怪你，不怪你。我觉得就是要尝试嘛，慢慢尝试嘛，就尝试一下。对，辛苦了，没事。土豆打开喽，哇哇、哎呦，哇，好香呀，好香哦，这个可以的。王老师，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佳爷，你有侄女吗？什么？你继续，这样让你涛哥给你示范一个什么叫做好棒的植入，好不好？
他这个作业帮直播课，我们真对不起人家，因为每次都是彭彭都是我来做，都特别像特别像开玩笑啊，我没有开玩笑，对不起。那个鹏鹏知不知道作业帮直播课？我知道作业帮累计用户超8亿，北清名师在线教学。对对对对对，很多课程啊，其实我们最重要，生活最重要的是什么？找到方法，找到方法，好好跟着侄女一起进步吧。啊，好的好的，鹏鹏，鹏鹏好。快乐家族特别愿意配合节目植入啊啥的。他说最近有看什么书吗？有，在七猫上看的。这是我的词儿，你就说你正常。你就是让何老师植入做不了，是不是？很讨厌。吓得我就敏锐的。很讨厌呀。嗯，你最近看什么书了吗？有有有，刚刚就是在这看了一本叫《给未来人类的终极十二问》，但是他拿着很不方便。何老师有什么好的办法吗？下一个。七猫免费小说的 APP， 七猫免费小说 APP 上好书特别多，你想看的小说啊，可以上七猫上去找，不知道看什么小说也可以去七猫找，那就不用带着书了。嗯，太舒服了吧，哇，背轻松，我正好昨天落枕了，试一下。这里是吗？对。哇哇哇，好舒服呀，啥都有。大家可以试试这个背轻松的肩颈按摩器，我家就有一个，它是这种环颈按摩的设计，能捏肩颈穴，缓解肩颈僵硬。哎呦，好舒服，这个这么爽的。快乐家族这次人设立住了。是将坚持变成热爱，更好是把美食变成美好。煎炒烹炸中掌握人生火候，沉淀自我。好奇心使我保持活力，汲取营养。向往的生活，从做更好的自己开始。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更好是去发现。去探索，更好是追着太阳的方向，让自己变成太阳。去思考，去更好的成长。笑容让我充满能量，不负自己，更不负青春。向往的生活，从做更好的自己开始。不是所有牛奶都叫特仑苏。向往的生活首席合作伙伴小米十五 G 高端手机，1亿像素更清晰。向往的生活官方智能助手小度智能屏，小度在家，陪伴在家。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七猫，下载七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换5G 手机，逛京东开启向往的 5G 生活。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名师有大招，解题更高效。特仑苏，向往的生活，待会儿见。特仑苏，向往的生活，现在继续。这里是由特仑苏冠名播出的《向往的生活》，向往的生活从做更好的自己开始。向往的生活官方指定座驾东方轰达全新 URV 进阶不凡。向往的生活指定按摩器贝轻松便携按摩器，就选贝轻松。向往的生活美食创造官老板电器，中国新厨房老板四件套。向往的生活指定产品道道全植物甾醇压榨菜籽油，让饮食更养生。向往的生活官方全猫粮品牌麦富迪，麦富迪全猫粮，有猫有狗就有麦富迪。我天天砍柴种地，是不是也该出去玩一下了？巧了，特仑苏送旅行基金大奖了，扫描活动装特仑苏的箱内奖卡就有机会中奖，随时出发，想去哪我说了算，我要赶在妹妹之前中奖，你们也赶快行动起来吧。哎，这我得装一下盘，等啊。我觉得鸡别吃了，丁丁。嗯，因为它糊了，它致癌，这东西不能吃。里面没糊啊，致癌的不能吃，听我的。太可惜了。还好有做鱼，我把鱼煮就可以炒菜了。我把
把鱼头啊稍微煎一下。这是油吗？这是煮的鱼汤。哎呦，用这鱼汤来烧那个水煮鱼片，这样呢这个汤还能喝，好棒。哇，好香哦。调完汁再把鱼汤放回去。哇，好香啊。哇，这个鱼要得命啊，赞爆。哎，爆赞。好了，我再做一个湖南菜，瓮菜梗子。哇，那个看上去太赞了，这辣椒看起来就好吃。哎呀，拔丝香蕉也没做。不用不用，明天吧，明天白天吧。香蕉可以往外端了啊。朋友们开饭了，呜呼，绝了，真的啊，好香啊。哇，这紫苏太香了。哎呀，这冰的太爽了。哇，这个鱼，这个鱼真不错，这个简直可以入国宴。好香啊。还看这两碗面，绝啦绝啦。这紫苏怎么这么香啊？哇哇哇，味蕾都打开了。来吧，快快快吃饭。哎，欢迎维嘉，欢迎欣欣，欢迎海涛。王老师辛苦了，太辛苦了。王老师辛苦了。那也不行，我今天抱歉啊，你的这个披萨饼我也没做。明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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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的这个鸡我还给做砸了，你看看。我有这意大利面。来来来 ，OK 了。感受到满满的诚意，谢谢，辛苦了，辛苦了。太棒了，终于有一次证明王老师是个人类。辛苦辛苦，真的是好棒。向往的生活手机合作伙伴小米十五 G 高端手机，一亿像素更清晰。向往的生活官方智能助手小度智能屏，小度在家，陪伴在家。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天猫，下载天猫免费小说，免费看书100年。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换五 G 手机逛京东，开启向往的五 G 生活。向往的生活官方合作伙伴作业帮直播课，名师有大招，解题更高效。特伦苏，向往的生活，待会儿见。特伦苏，向往的生活，现在继续。小米十五 G 高端手机，一亿像素更清晰，提醒您下期看点。我也出来干这了，太好玩了，不是？拼搏。我能不能遇到一个跟我非常合适的人？坚强。只能要那个，那个是水。我为啥不直接拿个这个呢？对呀、啊，傻小子，辛苦了。我的各位哥哥姐姐们，准备好了一个小礼物，好看。哎呦，写的真好，慢下来，好棒。我们要进行一个选拔，三个主持人里面只留一个，我们所有人都哭惨了。他们三个人一起主持，文娜的都不一定有机会说话。文老师 ，Hello， 文老师。啊！为什么摘了？全场现在真的只有唯一的西瓜。听说你很喜欢这个。我的天哪！要穿越了。更多精彩内容尽在芒果 TV。赖声川老师给我讲一个段子，他呢当年呢在台湾年轻的时候是玩什么呢？玩乐队，玩吉他的。啊，对，是他玩乐队。然后呢，就在一酒吧里边就老有好多人来喝酒，然后就有一个他说有一个老外，这老外呢是一个船员。然后呢，因为赖老师英语很好，俩人就聊聊天，然后那老外就说：“说我喜欢摄影。”然后那赖老师说：“那你拍什么？”他说：“给你看看。”就拿着自己拍的录像的东西，说那镜头就一直晃来晃去，歪七扭八的。他说：“这，他说你这是当摄影师？”他说：“对，我就是想当摄影师。”后来这个人叫杜可风。赖老师给我讲，是杜可风，但是他拍的时候还是晃晃悠悠在拍。所以妹妹，你这个有可能就。你就成了。讲这个故事的目的是告诉你，妹妹，你可以报摄影专业。刚才你拍得很好，妹妹。是鹏鹏还不能接受这样新鲜的这种拍摄方法，你知道吗？我也好好学一下。